全球90%的7纳米以上高端芯片全靠台湾造，但现在美国放话了，必须把至少一半产能抢回本土。2025年9月，美国财长贝森特直接点名，台湾芯片是全球最大风险，甚至威胁要对没去美国设厂的企业征300%关税。你敢信吗？台积电已经砸了1650亿美金去美国建3座晶圆厂，连3纳米、2纳米的核心研发团队都要搬过去。但更可怕的是，美国工厂良率只有 65%， 比台湾低 30%， 成本却高3倍。为啥还要硬撑？如果你是台湾芯片工程师，现在可能正面临一个两难选择：拿美国3倍薪资加绿卡，还是留在本土保住几十年积累的技术。而台湾整个芯片生态正在因为这场产能迁移悄悄崩塌，人才被挖走，设备被卡脖子，中小厂商快撑不下去了。今天这条视频，我们就扒透美国去风险化的真面目。它不是要降低风险，而是要把台湾的芯片命门攥在自己手里。更关键的是，台湾还有没有出路？最后一条可能90%的人都没想到。麻烦朋友们给这期视频点个赞，并且订我的频道，谢谢。近年来，随着全球地缘政治格局剧烈变动，科技竞争已成为大国博弈的核心场域。其中，半导体作为现代工业的粮食与国家安全的战略物资，其供应链的稳定性、自主性与安全性日益受到各主要经济体的高度重视。在此背景下，美国政府持续强调所谓去风险化 （de-risking） 策略，尤其针对台湾在先进制程晶片制造领域的高度集中现象提出警示。2025年9月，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再度公开表示，全球经济面临的最大单一风险，就是绝大多数高端晶片均由台湾生产，并明确指出美国必须将至少 30% 至 50% 的产能转移至本土或盟友国家，以确保关键技术供应链的安全可控。这一言论不仅再次凸显美方对台湾半导体主导地位的战略焦虑，也反映出美国长期以来透过政策引导、资金补贴与关税杠杆，推动全球半导体制造重心西移的深层意图。面对此一态势，台湾虽拥有世界领先的晶圆代工实力与完整的产业生态系统，但在国际政治压力与跨国企业投资布局调整的双重夹击下，正面临前所未有的结构性挑战。若缺乏前瞻性的产业治理与国家级战略规划，恐将陷入技术外流、人才流失与产业空洞化的深层危机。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之所以屡次点名台湾半导体产业，根源于其背后深刻的国家安全考量与经济战略思维。自2020年起，全球经历多次供应链中断事件，特别是新冠疫情爆发期间，汽车、消费电子与医疗设备因晶片短缺而停摆，使各国意识到关键科技产品过度依赖少数地区所蕴含的巨大风险。美国作为全球最大高科技消费市场与军事强权，自然无法容忍其国防系统、人工智慧运算平台与下一代通讯基础设施仰赖于一个被视为地缘敏感区域的生产基地。根据美国商务部2025年上半年发布的半导体供应链安全报告，美国本土仅占全球半导体制造产能的约 12%， 而在16纳米以下先进制程领域更是几乎挂零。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台湾凭藉台积电的技术领先优势，掌握全球超过 90% 的7纳米及更先进节点产能，其中3纳米制程产能占比已达全球的 95%。 这种极度集中的供应结构被华府视为潜在的单点故障 single point of failure。 一旦台湾地区发生重大地缘冲突、强地震或台风等自然灾害，全球半导体供应链将面临断链风险，进而导致苹果、英特尔、高通等跨国科技企业的生产计划瘫痪，甚至影响美国军用晶片的供应稳定性。为解决这一风险，美国自拜登政府上任以来便积极推动产业干预政策，
其中最核心的便是晶片与科学法案 Chips and Science Act。该法案于2022年正式生效，总投入逾520亿美元公共资金，其中390亿美元用于补助本国半导体制造厂建设，90亿美元用于研发，40亿美元用于人才培育。更关键的是，法案设立了严格的附加条件，获得补助的企业未来10年内不得在外国关切辖区，主要指中国大陆，扩建先进制程厂，定义为28奈米以下，且需每季度向美国商务部提交产能使用报告、技术研发进度与技术流向资讯。若违反规定，不仅需返还全部补助款，还将面临最高10亿美元的罚款。这意味着美国并非单纯透过资金激励吸引企业赴美，而是以利益绑定加监管约束的双重手段，强行重塑全球半导体分工体系，将台湾、韩国等半导体制造强国的核心产能与技术纳入美国主导的体系中。贝森特所提至少转移30%到50%产能的目标，正是这一战略的具体落地方向。他在2025年9月的记者会上强调，我们每天都在为此努力，无论是与企业的谈判，还是与盟友的协调。这句话背后是美国政府跨部门协作机制的全面启动。国务院负责外交游说，推动日本、韩国、荷兰等国加入晶片四方联盟 Chips Alliance。国防部则针对军用晶片需求，与台积电、三星等企业签订优先供应协议，要求企业在紧急情况下优先保障美国国防采购。商务部与贸易代表署则负责制定可信赖供应链伙伴名单，将未配合美国产能转移计划的企业排除在美国政府采购名单之外。与此同时，美国还运用关税与市场准入作为施压工具。2025年8月初，美方一度宣布拟对未在美设厂的进口半导体征收100%关税，虽因企业反对暂缓实施，但随即透过《华尔街日报》放出风声，考虑在2026年将关税比例提高至300%。值得注意的是，关税豁免条件明确指向已在美设厂、正在建厂或有明确投资承诺的企业。台积电因已宣布亚利桑那州厂区计划，获得暂时豁免，而联电、力积电等尚未明确赴美投资的台湾企业则被列入潜在征税对象。这种选择性保护主义无疑是在强迫全球半导体企业选边站队，进一步推动资本与技术向美国境内流动。从战略本质来看，美国的去风险化并非追求供应链多元化，而是试图重新掌控半导体价值链的核心环节。过去数十年来，全球半导体产业形成了美国设计、亚洲制造、全球销售的分工模式。美国在 EDA 软体占全球市场的 95%，IP 和设计占全球的 80%， 与半导体设备、应用材料、泛林集团、科磊等企业占全球市场的 70%， 领域保持绝对垄断，但因制造成本高、环保要求严格等因素，将大部分晶圆制造环节外包给台湾、韩国等亚洲地区。如今，在科技冷战加剧的背景下，华府认为这种设计在美、制造在外的模式已不可持续。一旦亚洲制造基地出现风险，美国的科技优势将失去支撑。因此，美国的真正目标是实现半导体全链条自主，不仅要将先进制程产能迁回本土，还要透过技术监管确保台湾、韩国等企业的核心技术可控，最终维持美国在全球科技领域的霸权地位。作为全球最先进制程的唯一量产者，台积电自然成为美国去风险化战略中最关键的拉拢对象。2025年3月，台积电正式宣布追加1000亿美元赴美投资计划，加上2020年首次承诺的650亿美元，总投资额达到1650亿美元，创下美国历史上外国企业单一产业的最大投资纪录。根据规划，台积电在亚利桑那州的厂区将包含3座晶圆厂，第一座厂专注于5奈米与3奈米制程，
预计2025年底进入量产。第二座厂聚焦2奈米制程，计划2027年投产。第三座厂则用于先进封装技术 CoMoS 的生产，弥补美国在高端封装领域的产能缺口。与此同时，台积电还需在亚利桑那州设立专属研发中心，并承诺将至少 50% 的研发团队派驻美国。这意味着台积电的核心技术研发环节也将逐步向美国转移。然而，台积电的赴美布局并非一帆风顺，反而暴露出一系列结构性问题。这些问题不仅影响企业自身的经营效率，更折射出台湾半导体产业面临的深层困境。首先是人力资源问题，美国本土半导体熟练技术工人严重短缺。根据美国半导体产业协会 SEA 的统计，2025年美国半导体制造领域的技术工人缺口达到8万人，其中具备先进制程操作经验的工程师缺口占比超过 60%。为解决这一问题，台积电不得不从台湾本土派遣大量工程师赴美。2024年，台积电派驻美国的资深工程师人数达到3000人，较2023年增长 42%， 其中不乏参与3奈米、2奈米研发的核心团队成员。这些工程师不仅要负责厂区建设与设备调试，还需培训美国本地员工，但美国员工的技术熟练度远低于台湾团队，导致亚利桑那州厂区的5奈米制程良率始终无法达标。截至2025年10月，该厂区的5奈米良率仅为 65%， 而台湾南科厂区的5奈米良率已稳定在 95% 以上。良率差距直接导致生产成本增加。美国厂区的5奈米晶片单片成本比台湾高 30%， 这对台积电的利润率构成严重压力。其次是供应链协作问题。台湾半导体产业的优势不仅在于台积电的制造能力，还在于其周边形成了完整的配套生态。从半导体材料，如日月光的封装材料、中砂的矽晶圆，到设备维护，如金鼎的设备零件，再到物流运输，整个产业链的响应速度可达24小时内。而美国的半导体配套产业相对薄弱，台积电亚利桑那州厂区所需的部分关键材料，如光刻胶、特种气体，仍需从台湾或日本进口，物流周期长达2到3周，且面临关税与运输成本上涨的压力。设备维护方面，美国本地的维护团队缺乏先进制程设备的维修经验，一旦机台出现故障，需从台湾派遣工程师赴美支援，平均修复时间比台湾厂区长5倍，严重影响生产效率。更关键的是，美国政府还对台积电的供应链提出额外要求。2025年7月，美国商务部要求台积电亚利桑那州厂区的设备供应商必须使用美国认可的软件系统，禁止采用来自中国大陆、俄罗斯等非可信地区的软件。这导致台积电原本与台湾本土设备商合作的部分系统需重新更换，不仅增加了数亿美元的额外成本，还推迟了厂区投产时间。尽管面临诸多困难，美国仍在持续向台积电施压，要求其加快先进制程迁移速度，甚至试图取得技术监管权限。2025年9月，美国国防部与台积电达成军用晶片优先供应协议，要求台积电亚利桑那州厂区将至少 20% 的产能用于生产美国军用晶片，且需接受美国国防部的定期检查，确保技术未被未授权转移。与此同时，美国参议院还提出半导体技术安全法案草案，要求台积电、三星等海外企业向美国提供先进制程的技术参数与研发数据。虽因企业反对暂未通过，但以凸显美国对台湾半导体技术的控制意图。一旦法案生效，台积电的核心技术将面临透明化风险，进一步丧失技术主导权。除了台积电的困境，台湾整体半导体产业生态也面临严重冲击，其中最突出的是人才流失与技术外流问题。随着台积电、联电等企业加大赴美投资，美国通过特殊人才签证
N1签证与绿卡通道吸引台湾半导体人才。美国公民及移民服务局 CIS 2025年专门为半导体领域开设快速签证通道。台湾半导体工程师的签证审批时间从原来的6个月缩短至1个月，且配偶与子女可同步申请绿卡。与此同时，美国企业还提供远高于台湾的薪酬待遇。根据台湾半导体产业协会 CIA 的调查，美国企业给予台湾资深半导体工程师的年薪平均为25万美元，是台湾本土薪酬的3倍。若加入股票期权，总薪酬可达台湾的5倍。在高薪与移民政策的双重吸引下，台湾半导体人才出现明显的西移趋势。2024年，台湾半导体领域的博士级人才流失率达到 15%， 其中30到45岁的中高阶技术人才流失率超过 20%。这些人才大多具备3奈米、2奈米研发经验。他们的离开不仅导致台湾本土研发团队断层，还带动核心技术向美国转移。部分台湾工程师在美国企业中负责先进制程研发，其技术思路与研发方法仍基于在台湾积累的经验，形成隐性技术外流。更严重的是，人才流失还引发了台湾半导体产业的连锁反应。一方面，台积电等龙头企业为弥补人才缺口，不得不提高本土员工的薪酬，导致人力成本上涨。2025年台湾半导体行业的平均薪酬同比上涨 18%， 大幅挤压了中小企业的利润空间。另一方面，中小企业因无法与大企业竞争人才，不得不放缓研发进度，甚至放弃先进技术领域的布局。以台湾半导体设备企业汉明科技为例，该企业原本计划研发2奈米制程所需的蚀刻设备，但因核心研发团队成员被美国应用材料公司挖角，研发计划被迫推迟2年，最终错过与台积电的合作机会，市场份额被日本东京威力科创抢占。这种大企业迁移、中小企业跟进乏力的局面，正在逐步瓦解台湾半导体产业的生态优势。若长期持续，可能导致台湾从半导体制造重镇沦为产业空心化地区。在设备与材料供应方面，台湾半导体产业也面临越来越严格的限制。美国不仅自身加强对半导体设备的出口管制，还透过外交压力要求盟友配合。2025年6月，美国说服荷兰 ASML 公司延长对中国大陆的光刻机出口限制，同时要求 ASML 优先保障美国与台湾厂区的设备供货，但实际上 ASML 的产能有限，为满足美国本土需求，不得不延迟对台湾厂区的设备交付。根据台积电2025年第3季度财报，该公司向 ASML 订购的3台 EUV 光刻机用于2奈米制程，原本计划2025年9月交付，但因 ASML 需优先供应美国英特尔厂区，交付时间被推迟至2026年3月。这直接影响了台积电2奈米制程的研发进度，可能导致其在与三星的技术竞争中落后。与此同时，美国还试图限制台湾半导体材料的来源。2025年8月，美国商务部要求台积电等企业减少对中国大陆半导体材料的采购，理由是存在安全风险。但中国大陆是全球最大的矽晶圆生产国，占全球产能的 60%， 且在特种气体、光刻胶等领域的市场份额逐年提升。若台湾企业被迫减少采购，不仅将面临材料供应短缺，还将推高生产成本，进一步削弱产品竞争力。面对上述困境，台湾当局虽提出了一系列应对措施，但大多停留在口头承诺或短期补救层面，缺乏系统性的战略规划。例如，台湾当局2025年推出半导体人才培育计划，计划5年内培养5万名半导体人才，但因台湾高校的半导体相关专业师资不足，2025年台湾高校半导体领域教授仅有300人，平均每所高校不足5人，且实践课程缺乏先进设备支持。
培养出的人才大多只能从事基础操作工作，无法满足先进制程研发的需求。在技术自主方面，台湾当局虽拨款100亿新台币用于半导体设备研发，但分散到工研院、汉民科技、鹏程科技等多个单位，资金集中度不足，难以形成突破。截至2025年10月，台湾本土企业仅能研发出28奈米制程的蚀刻设备，与国际先进水平2奈米差距仍在10年以上。此外，台湾当局在对外合作中过度依赖美国，忽视了与欧洲、日本等其他地区的合作机会，导致台湾半导体产业的国际合作空间逐渐狭窄，进一步加剧了对美国的依赖性。事实上，台湾半导体产业要摆脱当前的战略困境，需要从政策、技术、人才、国际合作等多个维度建立长期规划，而非被动应对美国的压力。首先，在政策层面，台湾应尽快立法确立半导体为国家战略产业，明确技术自主率目标，如2030年前实现40%的半导体设备与材料自主供应，人才保护机制与跨境投资审查原则。具体而言，可设立半导体战略监督委员会，由政府官员、企业代表、学者共同组成，负责审查台积电等企业的海外投资计划，防止核心产能与技术过度外流。同时，制定半导体产业扶持法案，对从事先进设备与材料研发的中小企业提供税收减免，如企业所得税从20%降至10%，低息贷款年利率不超过2%等支持，帮助中小企业度过人才与资金短缺的难关。在技术自主方面，台湾需聚焦半导体价值链的薄弱环节，集中资源突破关键技术。例如，在半导体设备领域，可由政府主导成立国产半导体设备联合研发中心，整合工研院、汉民科技、鹏程科技等单位的研发力量，优先攻关蚀刻设备、沉积设备与检测设备。这些设备是先进制程的核心，且台湾已有一定技术基础，如工研院已研发出14奈米蚀刻设备的原型机。同时，设立国产设备示范产线，由台积电、联电等龙头企业提供场地与技术支持，帮助国产设备进行验证与迭代，缩短从研发到商用的周期。在材料领域，可与台湾中油、中砂等企业合作，加大对光刻胶、特种气体、矽晶圆等关键材料的研发投入，并建立材料供应应急库，储备6个月以上的关键材料，应对国际供应中断风险。人才保护与培育是台湾半导体产业长期发展的关键。针对中高阶技术人才流失问题，台湾可推出半导体核心人才激励计划，对具备3奈米及以上研发经验的工程师与研发主管提供税负优惠，如5年内免缴个人所得税、住房补助，每月最高补助5万新台币，与子女教育支持，优先入学公立名校。同时，制定技术保密条例，限制核心人才携带关键技术赴敏感地区，如美国、中国大陆任职，若违反规定，需承担最高500万新台币的赔偿责任，并被列入行业黑名单。在人才培育方面，台湾需改革高校教育体系，与台积电、联电等企业合作建立半导体产业学院，在台湾大学、清华大学等高校设立定向培养班，课程设置与企业需求直接对接，并由企业工程师担任实践课教师。同时，增加高校半导体专业的师资编制，引进海外优秀学者，提升教学与科研水平。此外，还可推出半导体人才回流计划，对在海外从事半导体研发的台湾人才提供回台就业补助，如一次性补助100万新台币，吸引他们返台贡献经验。在国际合作方面，台湾需跳出美国单一依赖的框架，积极与欧洲、日本等地区开展多元化合作，降低对美国的战略依赖。例如，在技术研发领域，
可与欧洲半导体研发中心 IMEC 展开深度合作。IMEC 在2奈米及以下先进制程研发方面处于全球领先地位，且与 ASML、英飞凌等企业保持紧密合作。台湾企业可透过参与 IMEC 的联合研发项目，获取先进技术与设备资源，同时与 IMEC 共同成立次世代半导体材料联合实验室，聚焦氧化镓、氮化铝镓等第3代半导体材料的研发，抢占技术先机。在市场合作方面，可与日本东京威力科创、信越化学等企业签订供应链合作协议，建立稳定的设备与材料供应渠道，减少对美国设备商的依赖。同时，积极拓展东南亚、印度等新兴市场，在当地设立半导体封测厂，利用当地低成本优势降低生产成本，同时规避美国的关税压力。更重要的是，台湾需正视两岸半导体产业的互补性，在坚持一个中国原则的基础上，推动两岸半导体产业的良性合作。大陆拥有全球最大的半导体市场，占全球消费额的 50%， 丰富的半导体材料资源如矽晶圆、特种气体与庞大的制造业基础，而台湾在先进制程制造、封测技术等领域具有优势，两岸合作可实现互利共赢。例如，台湾企业可与大陆半导体企业合作，建立两岸半导体联合研发中心，共同攻关先进封装技术，如 CoMOS、SAW IC 与汽车半导体等领域，共享研发成果与市场资源。同时，台湾企业可在大陆设立先进制程的配套厂，为大陆的晶片设计企业提供就近制造服务，降低物流成本与供应链风险。事实上，近年来已有部分台湾半导体企业与大陆开展合作，如日月光在大陆设立封测厂，与华为、中芯国际等企业建立合作关系，不仅提升了企业自身的利润率，也推动了两岸产业的共同发展。最后必须指出，半导体产业已不再是单纯的经济产业，而是现代国家综合国力与安全体系的核心支撑。台湾半导体产业的命运，不仅取决于技术与市场，更取决于是否能摆脱地缘政治的羁绊，找到符合自身利益的发展道路。美国的去风险化本质上是将台湾半导体产业作为其科技霸权的工具，若台湾过度迎合美国的战略需求，最终将失去技术主导权与产业自主性，陷入依附性发展的陷阱。相反，若台湾能立足自身优势，推动技术自主、人才保护与多元化国际合作，同时维护两岸关系和平稳定，便能在全球半导体产业的竞合中守住核心竞争力，实现长期可持续发展。毕竟，对台湾半导体产业而言，真正的风险并非来自供应链集中，而是来自战略误判与被动依附。只有掌握发展主动权，才能在风云变幻的国际局势中立足。好了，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别忘了给这期视频点个赞，并且订我的频道。感谢您的收看，愿您身体健康，家庭幸福，我们下期再见。